既烧猪八戒，冬至春来，悟空挑着行李，唐僧骑在马上，师徒二人往前走了四五个日。有一天傍晚，唐僧和悟空来到了一个村庄。唐僧说：“悟空，我们就在这里借住一晚，明天再走吧。”青青园中葵，朝露待日晞。阳春布德折，万物生光辉。常恐秋节至，焜黄花叶衰。百川东到海，何时复西归？少壮不努力，老大徒伤悲。